接到两侧，结3才镇妖阵。是姐姐。师姐，我的镇妖符被他吞了，所有法器都失效了，他在吸收我们的灵力，他的灵力还在暴涨，再这样下去，整个京城都要被他毁了。所有人后退，我来牵制他。怎么会突然消失？还是有点歪，得搭个支架固定一下。完美，就我这手艺，整个御剑门找不出第二个。我靠，什么情况？我停滞了3年的炼气1层修为，竟然直接突破到了炼气3层。修个雕像还能长修为，天下还有这种好事？睡了一觉，浑身都是劲儿，这值守也没那么熬人啊。长老，那只筑基后期的噬金虫，就这么凭空消失了，连一点灵力波都没留下。我们亲眼所见，它就在我们眼前化作黑光散了，一点痕迹都没留下。妖兽的力量不会凭空消失，按照你们的描述，应当是有元婴期大能将其收走了。元婴期？可昨夜我们查遍了整个京城，没有发现任何高人出手的痕迹。那究竟是哪路大神出手？此事非同小可，一定要找到那位大神，绝不能掉以轻心。是。奇怪，守了一夜不仅不累，修为还长了2层。这竹简什么时候多了第5条？难道是陆晨那老小子搞的鬼？想给我加活不加钱，门儿都没有！等他来了，我非得跟他好好算算这笔账。陈寻，你还活着，托您的福，能平安度过第1夜，比我预料的要好。陆长老，这地方也太邪门了，这守则怎么平白无故多了1条？不该问的别问，你只需无条件遵守守则上的每1条，这样才能活得久一点。昨夜可曾发生过什么异常？他怎么知道我弄坏了雕像？难道一直在偷看我？陆长老，我昨晚确实不小心碰坏了那尊噬金虫雕像，不过我已经连夜修复了，长老可千万别扣我的灵石啊！什么？你把噬金虫雕像完整修复了？快带我去看！你竟然真的修复了噬金虫阵眼，还吸收了他的残魂灵力。宗门里那么多能工巧匠，修了几十年都没修好一尊，你竟然一夜就做到了。那还用说？不是我吹，整个御剑门除了我陈训，没人能把这堆碎石头拼回去。怎么样，长老？我这手艺值不值10个灵石？既然你修好了它，就要对它负责。若是日后它再损坏，所有后果都由你一人承担。哎，长老，这地方到处破破烂烂的，一碰就碎，我可负不了责啊！以后要是让我修，那得加灵石。这样吧，除了你已经获得的修为提升，你每修复1尊灵兽阵眼，我再额外给你300下品灵石的酬劳。300？1尊？长老您早说呀！早说给钱，我刚才就不跟您计较了。您放心，只要灵石到位，别说这12尊，就是把整个墓园的雕像都修好，我也给您办得漂漂亮亮的，保证修1尊成1尊，绝无次品。1尊300，10尊就是3000。等我攒够3000灵石，买上10瓶聚气丹，还怕突破不了炼气6层？到时候看谁还敢叫我废柴！ 1尊300，10尊就是3000，发了！
等老子修为上去了，第一个就把陆晨那老小子的胡子拔光，看他还敢不敢欺负我。又到赚灵值的时间了，今晚加把劲儿，再修一尊，300灵值到手，就能买2瓶聚气丹了。等老子修为上去了，吃香的喝辣的。不对劲，这断口这么新，明显是刚被人砸的，难道是陆晨故意砸坏的？不对，他给我钱啊！不管了，先修好再说，反正修完有钱拿。不过话说回来，谁这么缺德，好好的雕像给砸成这样？别让我逮到，不然非把他的牙敲下来当零食。谁？没人？奇怪，刚才明明有脚步声。算了，还好这缺口不大，挺好修的。修完又是300灵石，等拿到钱，先去山下买只烧鸡解解山。好久没吃过肉了。修一尊雕像300灵石，能买2瓶半聚气丹，还能买1只烧鸡、2斤牛肉、1壶好酒，想想都流口水。我靠！哪个王八蛋敢动老子的崩具箱？是不是不想活了？有种给我出来！别在背后搞这些小动作，跑得还挺快。打坏噬金虫雕像和弄掉我工具的，肯定是同一个人。对了，我去查守护阵法的记录，看看到底是谁在搞鬼。要是让我逮到，非得让他赔我10瓶灵胶不可。这是什么？第6条，在你修复任何一尊镇眼雕像之前，务必先观察它周围封印柱的状态。搞什么啊？修个雕像还要看珠子的脸色，门儿都没有。老子只认灵石，别的一概不管。怎么回事？控制玉璧怎么突然失灵了？难道阵法也被人动了手脚？3月为期，值守墓园，期满可调往药园。我本以为这是桩普通的差事。2. 封印柱突然无故异动，我想离开。陆长老需300灵石内门名额，令我留下修复破损雕像。3. 修复火麒麟当夜，灵火灼脉，灵力渐被雕像吸食，身躯逐步石化，墓园铁门紧锁，无路可逃。4. 吾已成半尸之躯，方知值守实为活阵眼，后人切记，修复即与阵法绑定，永困于此，甚至小心陆沉。不是，修复雕像还带反噬的，灵火烧经脉，还顺着雕像吸人灵力，合着这根本不是修复的活儿，是拿人当养料献祭啊！那堆碎石头是上一任守墓弟子。陆晨这心也太黑了吧？难道以前那些守墓人最后全变成石头渣子堆在门口了？不行不行，这破地方不能待了。按照玉蝶上说的，现在的活阵眼就是我，再待下去我也会变成一堆碎石块，连个全尸都落不住。不对，我昨天也修了噬金虫雕像，我怎么一点事没有？修为还长了2层，难不成我天生体质特殊，免疫着破阵法？还是说我修的法子跟他不一样？谁在那里？这地方也太邪乎了，先跑再说。留得青山在，不怕没柴烧，灵石可以再赚，命没了就什么都没了。我靠，这破石头怎么活了？陆晨，你个天杀的！老子要是死了，做鬼也不放过你！我什么时候有这么快的反应速度了？还有这力气，感觉比炼气4层的修士都强，难怪白天觉得浑身是劲。这是噬金虫，居然还能出来打架，给我往死里咬！咬赢了晚上给你们加灵气！
这么跑下去也不是办法。老子好心修你，你竟然忘恩负义，反过来攻击我，受死吧！哼，怎么回事？我靠，我的剑！累死老子了！这破地方不能再当了，再待下去命就没了。我靠，谁啊？还有完没完？终于甩掉了，吓死老子了！火麒麟位。难道这12根珠子就是用来镇压12只妖兽的？什么声音？这里还有别的东西？不对，刚才火麒麟留下的伤口怎么不见了？这地方也太邪门了，没一个正常的。第7条，12封印柱核心区是阵法安全区，但未完全激活前，仍有灵力波动风险。炼气5层！我靠！不是吧？一夜之间从炼气3层跳到5层？早知道修雕像能长修为，我早就来了。等我把全部雕像修完，岂不是直接就能筑基了？长老，你来的正好。这些雕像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还会释放妖兽的残魂？看样子你已经发现不少事情了。这根本不是什么值守差事，这活我不干了，给多少灵石都不干了，老子还想多活几年呢！不干了，陈勋，单方面毁约可是要被灵气反噬，成为废物的。大不了老子叛出御剑门，天涯海角，你能奈我何？你以为叛出御剑门就能摆脱吗？你修复了噬金虫和火麒麟的阵眼，已经和整个墓园阵法产生了灵力绑定。你就算逃了，阵法也会不断抽取你的灵力，直到你彻底枯竭石化。这是阵法的规则，无人能改。你留在这儿有封印柱压制，还能慢慢吸收妖兽灵力，提升修为。可若是走了，不出3日，你也会变成碎石。看陆晨的样子不像说谎，真要是叛门，说不定不出3天，我就变成一堆石头了。长老少拿这些话吓唬我。好啊，那你可以试试。不过只要你愿意继续留在这里，从今晚开始，你每成功修复1尊灵兽阵眼，酬劳直接提升至800下品灵石。多少？800！800灵石，那可是筑基期弟子整整4个月的月历，修1尊就能买8瓶聚气丹，修10尊就能攒够筑基的灵石了。你不是想知道雕像为什么会释放妖兽残魂吗？修复1尊灵兽阵眼，我可以回答你一个问题。真的？好，说话算话，不就是修雕像吗？800灵石1尊，就算是刀山火海，老子也闯了。今晚祝你好运。修1尊雕像，回答一个问题，还有10尊等着我修。我倒要看看陆晨到底藏了什么秘密。嚯，这竹简还会自动更新呢，跟山下的说书人似的，天天加新内容。12封印柱核心区绝对安全，你可以在这里躲避妖兽，但他们不一定欢迎你。12封印柱核心区，合着昨晚我慌不择路跑进去的地方，还是官方认证安全屋啊！外面那些活蹦乱跳的破石头，应该就是被这些柱子压了上千年的妖兽残魂。管他欢不欢迎，能躲妖兽就行。昨晚要不是我跑得快，早就成火麒龙的点心了。今晚再出什么幺蛾子，直接往那儿钻，准没错。4. 幽神虎雕像无头，若感应到它的灵力波动，将桌上桃木人头掷出，立刻反锁直房大门。嘿，
这不送上门的800星吗？老子跟着老石头学了3年雕像修复，别说缺个脑袋，就是碎成渣，我都能给他拼得严丝合缝。原装脑袋找不到了，正好省得我翻垃圾堆找碎片了。老子亲手给你雕个新的，保证威风凛凛，比原来那个强100倍。大功告成！看看这纹路，这神态，还有我特意加的这个王字，多霸气！就我这手艺，收800灵石都算便宜陆晨那老小子了，应该收1000才对。嚎什么嚎？催命呢！知道你缺个脑袋，这不来了吗？再嚎扣你50灵石当精神损失费。急什么急？投胎都没你这么急。等着，马上给你安上。先说好，给你安上，别像火麒麟一样追着我杀。你原来那个早就不知道烂在哪个坟头里了，但哥给你雕了个一模一样的，还免费升级了霸气款，你赚大了，知道不？完美，800灵石到账。怎么回事？地震了吗？我靠，修为涨到炼气7层了！这哪是修雕像，这是开了外挂呀！再修9尊，老子直接就能筑基了。到时候看谁还敢叫我废柴，谁再敢让我劈柴烧火，我就让谁去劈柴烧火。是幽神虎残魂，他的虎眼能控人心智，都别看他的眼睛，结4象镇妖阵。是师姐。不好，他们全都被幽神虎控制了。城主，孽畜，就对成狂！长老，不好了！西街出现幽神虎无头虎影，它能控人心智，楚师姐和3名弟子都被控制了。什么？幽神虎的精神攻击，连金丹期修士都难以抵挡！快派所有内门弟子支援！长老，弟子无能，未能镇压幽神虎无头虎影，他的精神力太过强大，我只能勉强自保，根本无法攻击。但他和之前的噬金虫、火麒麟一模一样，都是在灵力达到顶峰、最狂暴的时候突然自行消散了，没有任何征兆。3次了，短短5日，连续3只筑基后期的妖兽，都是在最危急的时候凭空消失，而且3次的源头都是后山的神秘源。长老，我们查遍了整个京城，没有发现任何高人出手的灵力变动，也没有任何精神力对抗的痕迹。唯一的可能就是出手之人就在神秘园里。神秘园的主事是陆晨长老，但他昨夜一直在总舵参加紧急会议，从始至终都没有离开过。有掌门和各位长老作证，不可能是他。而且火麒麟出逃那晚，他也在总舵处理公务。那神秘园里还有谁？回长老，陆晨长老半个月前把杂役房那个伪灵根的废柴陈勋派去做守墓。陈寻，那个3年都突破不了炼气1层的废物，不可能。他连幽神虎的一眼都扛不住，怎么可能解决3只筑基后期的妖兽？长老，事出反常必有妖，不管是不是他，我们都必须去查清楚。再这样下去，恐怕会有更强大的妖兽跑出来，到时候整个京城就危险了。好，秦秋，你带2名心腹弟子立刻前往神秘园，记住，不要惊动陆晨长老，暗中盯着陈寻，一旦发现异常，立刻传讯给我。
是，弟子遵命。吓死老子了，差点被巡逻的发现。陆晨那老小子绝对有事瞒着我。找到了，就是这个。陆晨那老小子藏得还挺深。神秘园是上古12妖兽封印之地，开山祖师以自身神魂封印。这些陆晨那老小子倒是没骗我。不对，30年前这里的12尊镇墓雕像全都是完整的，封印也稳固得很，怎么现在全都碎成渣了？靠，哪个缺德带冒烟的把关键部分撕了？肯定是陆禅那老家伙干的。30年前，陆晨入神秘园3月，12尊雕像同时碎裂，首任守墓人王虎暴毙。此后每换一任守墓人，无一生还。30年前，正好是陆晨接手神秘园的时候，合着他接手之后，雕像才碎的，守墓人才开始死的。不对劲，绝对不对劲！这些资料肯定是被陆晨故意销毁了，他费这么大劲掩盖，肯定是雕像损坏和他脱不了干系，说不定就是他故意打碎的。吓死老子了，差点被发现！这老小子肯定是去跟掌门打小报告了。不行，我得赶紧回神秘园，免得被他抓个正着，到时候他随便找个借口就能把我弄死。陈寻，昨夜有没有什么特殊的事情发生？平安的不能再平安了，就是那只无头幽神虎半夜过来敲门要脑袋，我按照守则把桃木人头扔给他，他拿到脑袋就乖乖走了，一点都不麻烦。您看我多能干！这是修复噬金虫、火麒麟和幽神虎的1400灵石，前2尊300吨，幽神虎按约定800吨，你收好。谢谢长老，长老您真是太敞亮了。您放心，剩下的我保证1个月之内全部修好，保质保量，绝无次品。修不好您扣我灵石。居然没反悔，真给了800，赚翻了，赚翻了！那就好，我还有事，先走了。你好好值守，不要到处乱跑，更不要去碰那些不该碰的东西。长老，等一下，我有个问题想问问您。长老，我昨天打扫职房的时候，在床底下的破箱子里找到了这本书，上面说30年前这里的12尊镇墓雕像全都是完整的，封印也很稳固。可我来的时候，所有雕像全都是碎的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？年代久远，风吹日晒，自然就坏了。可是书上说，这些雕像都是用千年玄岩打造的，刀枪不入，水火不侵，怎么可能风吹日晒就碎了呢？而且还是30年前同一时间碎的。不该问的别问，好好修你的雕像，拿你的灵石，知道太多对你没有任何好处。被我说中了吧？反应那么大，12尊雕像绝对是你亲手打碎的，还跟我装什么长老？真当我是3岁小孩好糊弄？等老子修为再往上窜一窜，非得把你这家伙的底裤都扒下来！这才几天就赚了以前好几年的份儿，爽！藏严实点儿，这地方邪门的很，可不能把我辛辛苦赚的灵石给霍霍了。下一个就你了，玄冰蛇。这玄冰石质地够硬，雕出来的舌头肯定结实。顺便给你雕个分叉的信子，獠牙也磨得尖一点，看着凶巴巴的才镇得住场子。800灵石1尊，我这手艺绝对物超所炸。陆晨那老东西赚大了，不对，得算长远点。等老子修完12尊雕像，修为怎么也得突破筑基了吧？到时候谁还敢叫我废柴？以前那些欺负过我的内门皮子，见了我都得客客气气喊一声陈师兄，想想就解气。石头叔，歇会儿，喝口水缓一缓。这大太阳晒着劈柴多累啊，别中暑了。上次给您带的膏药贴了吗？您那老腰疼毛病有没有好点？贴了，老毛病了，哪能说养好就养好？你这小子
不在后山禁地好好待着，跑回杂役房干什么？石头叔，我这不是想您了吗？再说我现在真摊上大事了，命都快没了，不找您找谁啊？我就知道你回来准没好事。说吧，到底想问什么？事先跟你说清楚，太危险的事儿我可不敢掺和。我一把老骨头了，还想多活几年，攒点钱回老家养老呢。石头叔，我跟您说实话，我现在就在神秘园守墓，我亲眼见了，以前那些守墓的都死得不明不白。我查了藏经阁的旧档，30年前12尊雕像全是好的，自打陆晨接手就全碎了。我就想问问您，30年前到底发生了什么？这事儿在宗门里是顶了天的禁忌，没人敢提，提了的人都没好下场。30年前啊，陆晨还只是个不起眼的外门弟子，资质平平，连炼气3重都卡了好几年，全宗门没人拿正眼瞧他。后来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他突然主动申请去神秘园值守。他去了才3个月，就传出12尊雕像同时碎裂的消息，首任值守王虎也暴毙了，死状极惨，全身凝化灵晶，和那些碎雕像一模一样。从那以后，神秘园每年都要换一个值守，没有一个活着出来的。有的说是被妖兽吃了，有的说是失踪了，反正活不见人，死不见尸。那宗门就不管吗？就任由他这么草菅人命？管？怎么管？陆晨长老自从去了神秘园，不到10年就突破了金丹期，成为了高层长老，而且谁也查不出什么证据，谁敢得罪他呀？小子，听叔一句劝，赶紧找个机会跑吧，跑得越远越好，再也不要回来。这神秘园不是人待的地方，再待下去，你迟早会和那些人一样，连骨头渣都剩不上。跑？我现在和阵法绑定了，一跑就会被抽干灵力变成废人，跑不了啊！我要是变成废人，还不如死了算了。有人来了，你快从后门走，别让人看见你在这儿。谢谢石头叔，我先走了，您多保重。哟，这不是楚师姐吗？什么风把您这位大忙人吹到这穷山僻壤来了？真是稀客啊，稀客！你就是陈迅，神秘园的值守。是啊，师姐，要是没什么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了。禁地还等着我值守呢，耽误了正事儿，陆长老该扣我零食了。我这点微薄的月俸可经不起扣啊。我问你，5日前的火麒麟，3天前的噬金虫，还有昨夜的幽神虎，是不是你解决的？师姐，您开什么玩笑？我一个炼气7层的弟子，怎么可能解决3只筑基后期的妖兽？您太看得起我了。我要是有那本事，还在这儿值守赚这点辛苦钱。胡说！除了你，神秘屋没有别人。不是你是谁？肯定是你搞的鬼。我怎么知道？可能是哪位隐士的前辈路过，顺手解决的吧。反正我什么都不知道。我每天除了修雕像就是睡觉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的，连只蚂蚁都不敢踩死。你最好不要撒谎，如果让我发现是你搞的鬼，我绝不会放过你。不敢不敢，我胆子小，哪敢撒谎啊？师姐要是没别的事儿，我就先回去了啊。师姐，他肯定在撒谎。一个伪灵根弟子，半个月突破6层，这根本不可能。他身上绝对有问题。我知道，他身上的秘密比我们想象的还要深，而且他对3只妖兽的情况了如指掌。一个大门不出二门不盖的值守，怎么可能知道这些？你们2个在这里盯着，不要打草惊蛇，远远看着就行。有任何情况，立刻用传讯玉符向我汇报。是，师姐。想查我，没那么容易。还好我反应快，差点露馅了。等老子修完12尊雕像，别说你一个楚清秋，就是陆长老也得给我乖乖趴着。到时候，这神秘园的所有宝贝就都是老子的了。都给我打起精神来！这次我们要去黑风山捉拿天妖龙，谁要是敢临阵脱逃，宗门规矩处置。天妖龙可是筑基后期巅峰的妖兽，听说再过不久就要渡劫结丹了，鳞片比玄铁还硬，吐一口龙息就能烧穿一座山，我们能打得过吗？放心，有掌门和各位长老在，我们御剑门不是软柿子。御剑门这排场还挺大，又是灵州又是列队的，不过也好，
人多力量大，到时候我浑水摸鱼，把天妖龙的龙丹、龙鳞、龙筋都弄到手。陆老夫给的800灵石一尊虽然不少，但跟天妖龙比起来，简直就是毛毛雨。那个不好意思啊，打扰你们开会了，我就是路过，听说你们要去黑风山捉天妖龙，正好我闲着没事，也想凑个热闹，带我一个呗。你是什么人？竟敢擅闯御剑门，赶紧滚，不然别怪我不客气。我靠，这大胡子口臭也太严重了，几天没刷牙了。别这么凶嘛，这位大哥，我又不是来捣乱的，我是来帮忙的。你们不是要捉天妖龙吗？多一个人多一份力量，说不定我还能帮上大忙呢。一个炼气7层的弟子，也敢说要去捉天妖龙？我没听错吧？他怕是连天妖龙长什么样都不知道。就是，天妖龙一口就能把它吞了，连骨头渣都不剩。我看他不是来帮忙的，是来给天妖龙送点心的吧？我看他是想钱想疯了，听说捉了天妖龙，宗门有重赏，就想来碰碰运气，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什么德行。炼气7层，小子，你知道天妖龙是什么级别的妖兽吗？赶紧滚，别在这儿耽误我们的时间，不然一剑劈了。我怎么觉得这个黑衣人的身影有些熟悉？尤其是那双眼睛，带着一丝玩世不恭和狡黠，和昨天那个在神秘园里嬉皮笑脸、贪财如命的陈勋一样。你为什么要加入我们？捉妖可不是儿戏，会死人的。天妖龙凶残无比，已经杀了几百人了，你不怕死吗？怕呀，怎么不怕？但谁让我这个人正义感爆棚呢？见不得妖兽残害百姓。再说了，捉了天妖龙不是有赏金吗？我最近手头有点紧，正好赚点零花钱，到时候分我3成战物品就行，不多吧？帮大忙，就凭你这个炼气7层的弟子，我看你是来抢钱的。3成战利品，你也不看看自己配不配？我看你是活腻了。既然你这么不知天高地厚，那我就给你一个机会，我压制修为到炼气7层，你要是能接我3招，我就让你跟着我们，战物品分你1成。要是接不住，就赶紧滚蛋，别在这丢人现眼。好，宋师兄教训他，让他知道天高地厚。3招，我看他1招都接不住。宋师兄可是筑基中期的修士，就算压制修为，力量也不是一个炼气7层能比的。就是，等会儿宋师兄一剑把他劈飞，看他还敢不敢吹牛。1成，太少了吧，宋师哥，你也太抠了。这样吧，要是我赢了，战物品分我3成，怎么样？要是我输了，我立马滚蛋，绝不多说一句话。你赢我？做梦！只要你能接我3招，我给你当马骑都行。我就不信了，我一个筑基中期的修士，还打不过你一个炼气7层的垃圾。既然如此，宋鲁，那就点到为止，别伤人性命。放心，我不会把他怎么样的，毕竟还要一起去捉天妖龙呢。要是把他打坏了，谁来扛东西？小子，小心了！第1招，劈山！太慢了，跟蜗牛爬似的，就这点速度，还想劈到我？这是什么东西？怎么可能？我的青钢剑，那可是花了我50块灵石买的。第1招我接住了。我说宋师兄，你这剑也太不结实了吧？不会是你被人骗了，买了个假货吧？50块灵石，太亏了。要是我，最多给5块。不信你能连我的玄铁盾也啃了。第2招，盾击。玄铁盾，听起来挺厉害，不知道能不能挡住我的小宝贝。这可是能挡下筑基机器全力一击的玄铁盾啊！怎么就这么没了？难怪他敢如此嚣张，
原来依仗的是这等诡异虫群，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不可能，这绝对不可能！我的玄铁盾花了我200块灵石啊！第二招，我说宋师兄，2件法宝都这么不结实，等会儿遇到天妖龙可怎么办？这样你也别压制修为了，直接用筑基期的实力吧，不然你连出手的机会都没有，多没意思。他疯了吧？竟然让宋师兄用筑基期的实力，他一个炼气7层，怎么可能打得过筑基中期的宋师兄？这不是找死吗？我看他是刚才赢了2招，就得意忘形了。宋师兄的本命飞剑可是中品法宝，威力无穷，一剑就能把他劈成2半。可惜了，本来还以为是个隐藏的大佬，没想到是个傻子。好得很！既然你找死，那我就成全你。等会儿我把你劈成2半，可别怪我心狠手辣。本命飞剑看起来挺值钱的，不知道能不能被噬金虫啃动。要是能啃了，卖了应该能值不少灵石。不过算了，要是把他的本命飞剑毁了，他肯定会跟我拼命，到时候不好收场。还是用幽神虎的能力吧，省事又好玩。这是你自找的。第3招，万剑归宗。妖孽，受死！我今天非杀了你不可！天妖龙，我要杀了你！怎么回事？宋兄怎么突然失神了？不知道啊，难道是中了灵力术？太可怕了！扰人心智，这绝对是幽神虎的专属能力。之前在京城西街，幽神虎就是用这招影响了无数百姓和弟子，连我都差点中招。除了那个解决了幽神虎的人，没人能拥有这么强大的精神控制能力。是他，绝对是他。除了陈勋，没人能同时拥有噬金虫和幽神虎的能力。那个在神秘园里装疯卖傻的职守，竟然隐藏得这么深，他到底还有多少秘密？这宋鲁失神起来还挺吓人的，对着一堆石头砍得这么起劲。不过也好，省得我动手了。楚春秋这女人眼神真毒，不会被她看出来了吧？不过没关系，只要我不承认，她也没证据。宋师兄，你刚才可太威风了，对着一堆石头砍了一炷香，差点把山都给劈了。怎么样，砍过瘾了没有？要不要再来2件？我看你刚才砍得挺开心的。太厉害了，不仅能召唤虫子啃法宝，还能影响人的心智。这哪里是炼气7层，这是隐藏的金丹大佬吧？幸好刚才我没说太过分的话，不然怎么死的都不知道。以后可得离他远点，千万别得罪他。阁下实力超群，是我们有眼不识泰山。既然阁下有意加入，我们自然欢迎。刚才多有得罪，还望阁下海涵。没事没事，不知者不贵嘛。我这个人很大度，从来不记仇。不过宋师兄刚才说的话可要算数啊，3成战物品可别反悔了。见过前辈。不用叫我前辈，叫我莫先生就行。我这个人不喜欢摆架子，大家随便一点就好。我只是来帮忙捉天妖龙的，别的事儿我不管，只要最后分我3成战利品就行。好，莫先生，那从现在起，你就是我们队伍的副先锋，和宋鲁一起协助我指挥。有什么事，我们可以一起商量。说起来，莫先生的能力倒是很特别。我前几天听说后山神秘园里有个值守，也很擅长对付妖兽，还接连解决了3只跑出来的筑基后期妖兽。听说他叫陈寻，是个杂役弟子，不知道莫先生认不认识？坏了，
这女人果然怀疑我了，嘴上却依旧笑嘻嘻，装作毫不知情的样子。陈寻，哦，你说那个值守啊，我听说过一点，听说他长得又高又帅，手艺还好。不过我不认识他，应该只是巧合吧。毕竟天下之大，无奇不有，能力相似也很正常。陆长老，怎么什么事都往外说？这下好了，全宗门都知道神秘园有个会修雕像的值守了。也许吧，不过这世上哪有那么多巧合？有些人明明就在眼前，却偏偏要戴着面具遮遮掩掩，生怕别人认出他来。也不知道是为什么，难道是怕被人追债吗？不过没关系，不管你是谁，戴着什么面具，只要你是站在我们这边对付妖兽、保护百姓，那就是御剑门的朋友。至于别的事，我不会多问，也不会告诉别人。这女人还真是聪明，什么都瞒不过她。不过也好，省得我以后再解释了。而且她既然这么说，就不会把我的身份说出去，这样我就不用担心陆长老找我麻烦了。楚队长说的对，当务之急是捉住天妖龙，保护山下的百姓，别的事儿以后再说。楚队长果然是聪明人，跟聪明人说话就是省事儿。全体登舟，出发前往黑风山。此次出征，务必斩杀天妖龙，为民除害。是，斩杀天妖龙，为民除害。天妖龙的龙丹最值钱，至少能卖1万块下品灵石，还有龙血、龙角、龙爪，全都是宝贝。秦秋，紧急情况，我们刚刚查到，天妖龙已经到了黑风山之巅，他正在引动天象，聚集雷云，准备渡过天劫，晋级结丹期。一旦让他成功结丹，就会成为结丹期妖兽，实力暴涨10倍。到时候就算是我们3个金丹长老联手，也未必能吃服他。你们务必在他渡劫成功之前将他斩杀，切记不可轻敌。所有人听着，天妖龙正在黑风山之巅准备渡劫，我们必须加快速度，在他结丹之前杀了他，不然就来不及了。渡劫结丹，那可太好了！渡劫的时候妖兽最虚弱，正是下手的好机会。到时候我负责抢龙丹，你们负责牵制他，怎么样？照宗门规矩，出征至少要提前3日清点装备。但天妖龙昨日已经引动第1道天劫，随时可能突破结丹。我不能拿普通内门弟子的标准要求你，还望莫先生见谅。我懂，只要给我的战利品3成不变，什么规矩都好说。楚道友放心，别说天妖龙，就是他爹来了，我也给你薅秃了卖灵石。莫先生，这可不是山门前闹着玩，天妖龙最擅长钻地偷袭，你待会儿千万别往前冲，有事喊我们就行。放心吧，宋师兄，我惜命的很，毕竟还没赚够娶媳妇儿的钱。倒是你，等会儿别再对着空气挥剑就行。上次你砍石头那劲头，我还以为你跟石头有仇呢。精铁鳞片1片打2把玄铁剑，卖200灵石稳赚。龙丹3万，龙基做极品弓弦5000，龙血炼体1瓶100。这家伙就是个会跑的灵石矿啊！洛州，所有人检查配件和符箓，天妖龙就在前方。我的个乖乖，这么大个头，比我在镜洞里见的小摆件大了1万倍都不止。这要是拆了卖鳞片和龙筋，
得换多少灵石啊！发大财了！所有人听令，解9宫镇龙阵，钉死他的四肢，绝不能让他再钻回地脉，否则后患无穷。不行啊，这阵看着花里胡哨，实则破绽百出。就这点威力，连龙鳞都破不开，纯白费力气。所有人退到50丈外，不要硬拼。是，师姐。看剑！孽畜，敢伤我师姐，先过我这关！哎呀，这么不经打，刚才结阵的时候不是挺威风的吗？快跑！这是筑基后期巅峰的妖兽，你挡不住他。我靠！筑基后期巅峰的龙息啊，连他衣服都烧不破，这还是炼气7层吗？骗鬼呢！这到底是什么怪物？咱们连龙鳞都破不开，人家硬头龙息跟没事人一样。喷完了，火力也就这样啊，还不如我家火麒麟的火苗旺。喷完了，就该轮到我了吧？老实点，别动！这么大个头，乱跑什么？就这点神魂抵抗力，还不如山里的野狗呢，还长这么大个子。我的天，这位莫先生怎么比妖兽还凶啊？那些虫子到底是什么东西？啃龙鳞跟啃豆腐似的。邪门？你懂什么？这叫本事。咱们今天能活下来，全靠人家。好啊，接着往土里钻啊！刚才不是挺能耐吗？喷我喷的挺开心啊。土道友啊，你说我是先抽他的龙筋做弓弦，还是先挖他的龙丹换酒喝？龙鳞也不能浪费，回头打套铠甲肯定值钱。行了，玩也玩够了，给我碎吧！哎，这玩意儿怎么跟我纸坊里那第4尊摆件长得一模一样，连纹路都分毫不差？赢了！我们赢了！莫先生太厉害了！小场面而已，没必要这么激动。不就是一条小长虫吗？随手就收拾了。这些神像难道是神兽死后神魂凝结而成的？那之前跑出来的噬金虫、火麒麟，全都是从这些摆件里跑出去的吧？陆长老从一开始就知道真相，合着一直在骗我。好你个陆晨，合着拿我当免费的封印工具人呢？800灵石就想打发我，门儿都没有！我回头必须狠狠敲他一笔。
果然是神秘园的镇灵神像。楚道友，你怎么一眼就认出来了？我看着就是个普通的石头玩意儿啊，难道还很有来头不成？宋鲁，你带着大家收拾战场，收集龙鳞和龙血，救治受伤的弟子，清点伤亡。我跟莫先生单独谈点事。好嘞，师姐，你们放心，这里交给我，保证安排的明明白白。跟我来这边，人多眼杂，不方便说。他居然认得这神像，看来知道不少内幕。正好，我旁敲侧击问问，省得自己瞎琢磨。你看看这个。我去，居然分毫不差！我天天在职房擦这些玩意儿，擦了快1个月，居然从来没觉得不对劲。陆长老绝对从一开始就知道所有真相，合着就我一个人被蒙在鼓里。怎么，你以前见过这些神像？没见过，没见过，就是觉得这造型挺奇怪的，不像普通的镇灵像，怪精致的。何止见过，我屋里摆了一排呢，天天擦。这要是说出来，不得被你刨根问底，我那点底牌不就全漏了？这是我上个月潜入藏经阁最底层的暗宫找到的古卷，上面画的正是神秘园的12尊镇灵神像，和刚才天妖龙死后化成的这尊没有任何差别。这么邪乎，妖兽死了还能变成木头雕像，这是什么原理？我还是头一回听说。楚队长，这些神像到底是什么来头？为什么天妖龙死后神魂会变成这个样子？总不能是天生地养的吧？根据我查到的灵星记载，这些不是凡人雕刻的石像，是上古时期为了抵御邪祟入侵，战死的12位护山神兽的神魂所化。开山祖师当年将他们的神魂封印在石雕里，建立神秘园，用来守护宗门地脉，镇压地底邪气。但关于30年前神秘园发生的那场变故，所有核心记录都被人刻意销毁了，剩下的也都被封死了，一点线索都查不到。封死了，连你都看不了？你可是宗门最看重的天才弟子，玄真长老的心腹啊！还有你碰不到的档案。不只是我，玄真长老都没有权限查阅。所有关于12神像和30年前变故的情报，都被归入了宗门最高机密档案，只有掌门一人有权限查看。最高机密，这么大阵仗？没错，我已经联合了几位信得过的长老，联名向代掌门申请了查阅权限，应该过几天就能有消息。可不管是刚才的天妖龙，还是进洞里的其他神像，都和陆晨长老脱不了干系。30年前正好是他接手神秘园，从那以后所有神像就都缺了核心部位，哪有这么巧的事儿？我看10有8九就是他干的。我们必须尽快查清楚真相，不然等所有神兽都跑出来就晚了。等你们申请下来，黄瓜菜都凉了。等我回去自己修一尊收一尊的力量，等集齐了12神兽，管他什么绝密档案，我自己就能查清真相。宗门审批最快也要3天，但陆晨在宗门经营了30年，关系盘根错节，眼线遍布各处，稍有不慎，我们都会万劫不复。你先耐心等几天，档案一批下来，我立刻用传讯玉符找你。12神像，12神兽，陆晨30年前接手就全部被敲碎了命门，他肯定是故意放神兽灵力出去害人。他到底想干什么？难道想吸收12神兽的神魂，突破元婴？这野心也太大了。莫先生，好，我等着。楚道友你自己也要小心，陆长老心黑得很，一肚子坏水。要是让他知道你在暗中查他，肯定会对你下黑手。别到时候档案没拿到，先把自己搭进去。放心吧，我有分寸。玄真长老一直在暗中支持我，陆晨不敢轻易动武。倒是你，在神秘园一定要多加小心。你修为暴露了这么多，他肯定已经开始怀疑你了。放心，我命硬得很，他想阴我还嫩点，指不定谁阴谁。等我修完剩下的神像，集齐12神兽的力量，就算他是金丹期，我也能揍得他满地找牙。还好，
陆长老没偷偷进来翻我东西，看来他还没彻底撕破脸，暂时还算安全。今晚就再修一尊，看看是不是所有神兽死后都会化成这样，是不是每修一尊就能获得一份力量。等修完这尊青铜犀牛，我就拿罢工威胁陆晨，必须逼他说实话。要是他再敢拿什么年久失修、妖兽啃坏这种鬼话糊弄我，哼，老子直接卷着已经修好的4尊神像跑路，看他上哪儿找我这么好的免费手艺。又是核心部位没了，跟之前那几个一个德行，绝对是人为的。下手的人还挺懂行，专挑命门砍，一看就是蓄意已久。除了陆晨，还能有谁干这种缺德事？果然，每一尊都被精准敲掉了命门。天妖龙缺眉心龙珠，火麒麟缺独角，幽神虎缺眼睛，现在青铜犀牛缺犀牛角。这根本不是自然损坏，是有人故意废了他们的神魂核心，放灵力出去作乱。可为什么在禁地里，他们只是巴掌大的摆件，最多夜里动一动吓唬人？可一旦灵力跑出去，就能变成100丈高的巨兽。同样的神魂，在禁地里和在外面差了10万8千里。难道是神秘猿的封印压制了他们的力量？1尊、2尊，加上已经修好的4尊，还有8尊是残缺的。这岂不是说，外面还有8尊像天妖龙这么厉害的神兽灵力在到处害人？要是他们一起跑出来作乱，别说御剑门，整个大雍都得完蛋。我终于明白，陆晨根本不是让我来守墓，是把我当成了修复封印的工具人，而我自己不知不觉就被卷进了一个巨大的阴谋里，稍有不慎就会落得和之前那些值守人一样的下场，变成一堆金星渣子。不行，不能坐以待毙，我必须尽快修完所有神像，集齐12神兽的力量，揭开陆晨的真面目，不然等到所有灵力都跑出去，一切就都晚了。再说了，修一尊长一次修为，这种天上掉馅饼的好事儿，打着灯笼都难找。等我修完12尊，修为不得直接冲到金丹？到时候别说陆晨，就算掌门来了，我也能掰掰手腕。今晚就修这个了，不管等会儿发生什么，先把活干完再说。修东西最忌讳分心。搞定！就我这手艺，别说陆晨定的801尊，就算开价1000，那家伙也得捏着鼻子乖乖掏钱。这修复手艺，整个御剑门找不出第二个。哎，不对，怎么回事？这神像修完怎么凉飕飕的，气儿还一个劲儿往脑子里钻，没完了是吧？有点东西啊，合着这青铜犀牛不光皮厚抗揍，还能探神识、听动静，这简直是打听消息摸人底下的神器啊！量身定做的，正好。陆长老一肚子弯弯绕，天天跟我打哑谜，我早就摸不清他的底了。既然有这本事，今晚就探进他精神空间里逛一圈，挖干净他藏的猫腻。要是能挖到他私藏灵石的地方，那可就血赚了。这家伙果然不在，
估摸着又偷偷溜去宗门总套搞小动作了。话说这禁地鬼市也太寒酸了，堂堂长老级别的人物，住的地方还没我直房宽敞，连个看门护院都没有，就这守备力度，守不住神像也纯属正常。小家伙，待会儿机灵点，收敛气息，别被发现。咱们就逛一圈，捞到秘密就撤，绝不恋战，主打一个来去自如。要是真被察觉了，你可得扛着点，别把我搭进去。我靠，这么重的邪气，陆长老果然不对劲。这哪是正当修士的灵力空间，分明是个邪气盘踞的地方。合着我天天跟个邪祟做邻居，还天天跟他讨价还价要灵石，胆子也太大了。年轻人，你想突破元婴，成为御剑门千年第一人吗？只要你破开这道破阵，本座的本源修为便尽数归你。你说的是真的？只要破开阵法，我就能得到域外邪灵之力，踏入元婴大道。蠢货，本座沉睡万年，正缺一副合用的肉身。这风灵大阵困了本座这么久，总算有个主动送上门的钥匙。我靠！合着是这家伙自己贪心不足，被域外邪灵三言两语忽悠着破了阵，反倒引狼入室，被控制了心神。现在的陆晨根本不是本人，是域外邪灵占了他的身子。难怪他天天催着我修复神像，根本是想借着修复让神兽神魂归位，反向催动大阵，把弟弟的域外邪灵本体彻底放出来。我这哪是只手赚灵石，分明是在给邪祟打白工，还差点帮他毁了整个宗门。太险了，差点被那老邪祟困在灵力空间里。这事儿比我想的大太多了，合着我天天在邪祟眼皮子底下晃悠，还天天跟他砍价要灵石，现在想想都后怕。陈寻，我申请的宗门密档批下来了，里面有30年前神秘园变故的详细记载，疑点很多。山脚下查庭见，我等你。来得正好，我刚拔出惊天大骂，正愁没人商量呢，这就送上门了。你来的倒快，我还以为你要多等一会儿。那必须的，有正事哪敢耽误？坐我的小龙过来的，速度比御剑快多了。果然跟我猜的一样，神像根本不是年久失修，是人为打碎的。这宗门档案写的跟画本似的，还天降异象，神像自碎，骗骗外门弟子还行，糊弄谁呢？我还查到一件更蹊跷的事，当年开山祖师建神秘园时，除了12尊镇神兽像，还有2位护镇长老共同镇守大阵，算上2人一共14道封印。可现在神秘园里只剩12尊神像，2位护镇长老的记载全被抹掉了，像凭空消失了一样。 2个护镇长老，一个是陆晨，那另一个呢？总不能是得道飞升了吧？还是说当年发现了真相，被陆晨这邪祟灭口了，连记录都删干净了？我也倾向于后者，当年的事绝对比档案里写的要残酷得多。青丘，出事了！
去黑风山的弟子队被一群通臂猿猴围在山洞里了。那群猴子力大无穷，还会操控山石，好几个弟子受了重伤，晚了恐怕撑不住。你立刻带人过去支援。是，弟子马上出发。陈寻，情况紧急，我得立刻赶去黑风山。密档里的细节，只能等回来再跟你细烧了。正好我也没事儿，跟你一起去。通臂猿猴，我还没见过呢，正好开开眼界。而且我听说通臂猿的皮毛韧性极强，能做上好的护腕，筋骨还能练法器，值钱的很。顺路捞点好处，不亏。也就你什么时候都不忘谋利。那行，事不宜迟，我们现在就走。晚了，弟子们怕是撑不住。遇见多慢啊，还费灵力。做我的小龙龙，速度快还稳当，顺便让你见识见上我的新作纸。正经点儿，人命关天。知道了，知道了，这就加速。山林里灵气磁场太乱，所有传讯、定位法器都失效，找不到他们的具体方位。再耽搁下去，弟子们怕是撑不住啊。别急，别急，这点小事儿有什么难的？看我的，分分钟给你们找到人。找到了，在西边那个山谷的山洞里，大概300丈远。猴群堵在洞口，弟子们死伤了几个，情况不太妙。太好了，所有人跟我来，全速驰援。我说你们宗门也太不专业了，进山连个追踪手段都没有，全靠瞎找。回头得跟长老建议建议，多给弟子们配点实用法器，省得每次都要我救场。孽畜住手！不对啊，这些符文跟禁地神像底座的封印文同出一源。这荒山野岭的山洞，怎么会有大阵的符文？难道这里是风灵大阵的外阵线？去，没看见我正想事儿呢吗？一边玩去，别耽误我搞研究。陈迅，别发呆了，过来帮忙！来了，急什么？这是幽神虎的神魂控制，你居然能做到这种程度，小意思而已。小心，是通臂猿王，至少筑基后期。
居然又是一尊镇灵神像，可不是嘛，正好我禁闭架子上缺这么一尊。楚队长，这玩意儿就归我了啊！当这次出手的酬劳，我出手一次可贵着呢。这次营救你立了首功，自然归你。我靠，筑基8层，连跳5层，这速度说出去谁信啊？这哪是修神像，这是开了升级罐啊！再修个2、3尊，岂不是直接结单了？噬金虫、火麒麟、幽神虎、天妖龙、青铜犀牛、通臂猿，修复好的加上残缺的，一共11尊。唯独最中间最大的那个底座是空的，位置显眼得很。奇怪，12尊神兽怎么唯独巨玄武的位置从头到尾都是空的？雕像跑哪儿去了？总不能是陆长老偷去卖了吧？不对呀，巨玄武沉得很，青铜也卖不了几个钱，还是说当年出变故的时候被人带走了？现在虽说找回来一尊，修为也涨了，可陆长老那家伙是域外邪灵控制，总不能等他把本体放出来，我再临时抱佛脚吧。不行，得抓紧修剩下的神像及其12神兽，管他什么域外邪灵，都给他做回地下下去。哟，这么早？楚大美女大清早偷偷摸摸找上门，不会是想我了吧？别贫了，有正事。我连夜翻了宗门旧录，查到一件关键的事：30年前，陆晨接管神秘园半年后，掌门曾独自来过这里，一个随从都没带。掌门来过，然后呢？被陆晨打跑了？自那之后，掌门再也没在公开场合露过面。宗门对外宣称他闭关冲击元婴，可30年了，没人见过他出关。每年宗门大典都是玄真长老代行掌门。我怀疑，当年掌门和陆晨交过手，之后出了事。不对，不对劲。那时候陆晨刚被控制，神魂和肉身都没破合好，力量根本不稳，撑死了普通金丹水平。掌门好歹是老牌金丹巅峰，怎么可能栽在他手里？这里面肯定还有别的隐情，说不定是掌门故意藏起来了。我也觉得蹊跷，所以特意来跟你商量。站门口说都不方便，跟做贼似的。进来吧，我布了隔音结界，陆晨察觉不到。你看，12尊镇神兽像，我修复收服了6尊，还有5尊是残缺的，唯独最中间巨卷武的位置，从始至终都是空的。我昨天数了3遍，确实少这一尊。巨玄武，当年祖师座下12神兽里，巨玄武主镇守，是风灵大阵的镇眼核心，防御力冠绝12神兽，堪称整个封印的定海神针。没了它，封印力量至少折损1半。我说呢，怎么别的神像都在，就他没了？合着是最关键的玩意儿。30年前神像被毁，其他11尊都留在禁地，唯独巨玄武不见了。掌门又刚好在那时候失踪。你说会不会是掌门发现陆晨不对劲，抢先把巨玄武带走了，断了域外邪灵破封的关键？十有八九是这样。若掌门当年察觉陆晨被邪祟控制，必会先带走镇眼神像，防止域外邪灵破封。可他为什么30年音讯全无，连半分消息都没传回宗门？要么就是当年交手受了重伤，躲起来养伤，不敢露面，怕被陆晨找到；要么就是藏在暗处布局，等着收网。不然，堂堂一个掌门，总不能是躲起来游山玩水了吧？现在捋一捋，
陆晨的目的很明确了，他让我修复神像，根本不是加固封印，是想借着修复让神兽灵力归位，反向催动风灵大阵从内部解开，把弟弟的域外邪灵本体放出来。等他本体出来，这天下就没人能拦得住他了。一旦域外邪灵本体破封，整个御剑门乃至大雍全境都会生灵涂炭。我必须立刻传讯给玄真长老，调集宗门所有力量，提前布防。先别急，冲动没用。我们现在空口无凭，没人会信陆晨被域外邪灵控制，搞不好还会被当成造谣。再说宗门长老能不能打过域外邪灵，还两说。打草惊蛇，逼得老邪杂提前动手，我们更被动。当务之急是先把剩下的5尊神像都修好，集齐12神兽的力量再说。真到了那一步，未必没有一战之日。等我集齐12神兽，管他什么域外邪灵，都给揍回地下去。对了，等解决了域外邪灵，禁地里的宝贝得都归我，毕竟我出力最多，功劳最大嘛。好，都归你，没人跟你抢。这破竹简又搞什么妖灵？难不成还成精了？这字有意思，之前都是规规矩矩的，这次怎么跟匆忙写出来似的？这竹里难道还藏着别的东西？不会是又藏了个老鬼吧？这竹简不是陆晨给你的值守守则吗？竟能自行显字预警，陆晨他可知晓此事？他估计以为就是个普通的守贼册子，专门用来忽悠值守人的。我早就觉得这玩意儿不对劲儿了，合着里面藏着大秘密。正好，今天我就彻底探一探，看看这里面到底藏了什么东西，装神弄鬼这么久。小心点儿，别贸然催动，万一是陷阱就麻烦了。里面的听着，别藏着掖着了，给我出来，不然我一把火把这竹简烧了，大家都别好过。我靠，说有鬼还真有鬼啊！你谁啊？怎么从这破竹钱里钻出来了？在下陆晨，多谢二位催动神兽之力，让我有机会现身。你是陆晨？那外面那个天天发号施令，跟我讨价还价的陆晨是谁？冒牌货？外面那个是域外邪灵的意志。当年我贪心破阵，想夺取域外邪灵力量，反被他趁机夺了肉身。我拼着最后一丝神魂躲进这枚传承竹简里，他一直以为这只是普通的值守手册，从未察觉。一念贪念，不仅毁了自己，还险些给整个宗门招来灭顶之灾。你可真行，好好的长老不当，非要去碰域外邪灵。现在好了，肉身没了，只剩个残遗念躲在竹简里，图啥？行了，能说话就别整虚的。我问你俩事儿，你老实说。第一，占你身子的老域外邪灵现在到底剩多少本事？第二，御剑门掌门消失几十年，人到底藏在哪儿？别打马虎眼。域外邪灵本体被封在大阵最深处，耗了上万年，本源早剩不下30%了。现在就一缕思念占着我身子，勉强撑着金丹巅峰，连全盛时1成的本事都拿不出来。
30年前，掌门察觉邪气不对，独自过来查。那时候域外邪灵刚控制，根基不稳，杀不了掌门，他就把人打重伤，偷偷囚在了地底玄风禁室。之后对外说，掌门闭关冲元婴，把消息压了30年，都是我的错，是我引狼入室，害了掌门，也害了宗门。难怪翻遍宗门典籍都没线索，合着最危险的地方最安全。这老邪祟玩灯下黑挺溜啊！玄铁、云铁已经封死了神识，难怪宗门搜了7、8次都没线索。好一招灯下黑！青丘，你带着他潜入地底找掌门，我留在这儿跟老邪祟周旋演戏，绝不让他起疑心。找到人立刻传讯，别逞强独自回来，安全第一。你一个人牵制太危险了，漏了破绽别死撑，实在打不过就赶快跑。玄风禁室入口在第12块无字石碑下面，门口有邪气异化的傀儡守着，千万别惊动大阵核心，不然就全完了。放心去吧，就一个苟延残喘的残念，我拿捏得住。自己当心，我速去速回。陆长老早啊，可算碰到您了，我正找您呢。昨天运气好，把失踪的通臂穴神像找回来了，已经归位摆好了。您看我这段时间这么勤快，找回这么多神像，岳兄是不是该长点？你倒是好机缘，能寻回流失的镇灵神像，有点出乎我的意料。机缘都是次要的，主要是我肯干。对了，长老，我昨天翻藏经楼旧卷宗，看到您30年前的记载了，可记录颠三倒四的，越看越让人好奇。都是些陈烟老事了，不值一提。你倒从中看出什么了？也没什么，就是觉得离谱。卷宗写的明白，30年前您才刚结丹，在宗门里也就中等水平，结果30年后直接冲到金丹巅峰，这速度比开挂还快，换谁不起疑心啊？陆长老，修行本就看天资机缘，我天资不差，又在禁地潜心修了30年，境界上涨再正常不过。你不好好休想履职，整天翻这些没用的旧档，未免太严散了。您就别忽悠人了，30年前宗门大比，您也就拿了个丙等，天赋普普通通，真有绝世天资，早就在宗门核心站稳乙位了，还用得着被扔到这破禁地守30年？这套话糊弄外行还行，想骗我，差远了。我已经找到玄风景致，破了傀儡禁制，掌门没什么大碍，我们马上就返程，你再拖一阵。我还查到件更巧的事，当年掌门特意来禁地查封印，跟你见了一面之后，直接就消失了。偏偏同一天，12尊镇灵神像全被人打碎了核心，2件事凑这么齐。陆长老，您敢说跟您没关系？陈寻，我已经回来了，见机行事。小辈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别乱讲。污蔑宗门长老是要付出代价的。是不是污蔑你我心里都清楚，别演好人了，敢不敢直说我说的是不是真心？倒是小瞧你了，本座蛰伏30年，前几任值守人要么蠢得被我当养料，要么查到点东西就被我灭口。你能看破伪装，查到真相，确实有点本事。
既然都拆穿了，本座也没必要演了。真正的陆晨30年前就死透了，他贪心不足，想破阵夺我本源冲元婴，反倒自投罗网，成了我控制的容器。至于你们失踪的掌门，被本座囚在玄风禁庭30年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，跟活死人没两样。原来如此，总算明白了。我就好奇，你被压在地底万年，到底画了多大的饼，能把陆晨忽悠的亲手毁了大阵，连命都搭进去？就凭几句空话，这忽悠水平可以啊！人性贪婪就是本座最锋利的刀。当年陆晨修行卡了瓶颈，欲望缠身，急着突破，早就乱了心智。本座趁他欲望最重的时候入梦，传他残缺邪功，许他突破元婴，当上掌门，得道飞天。他被好处冲昏了头，连夜用玉符撕了大阵防线。和我们之前猜的分毫不差，借贪欲破人心，陆晨纯属咎由自取。残念急需肉身力量大幅渗陷，根基不稳，忌惮镇灵大阵，所有底牌都摸清了。此战绝非死局，是不算是。搞半天就这点套路，我还以为是什么高明算计。说白了就是陆晨自己贪心作死，引狼入室，白白便宜了你这老邪祟，纯属活该。但我有一件事始终想不通，你都控制成功，占着身份蛰伏30年了，为啥不自己破阵，反倒费尽心机忽悠一任任值守人帮你修神像？总不能是良心发现，专门给我们送修行机缘吧？你倒挺会自作聪明。本座要是能靠这具凡人身去撼动大阵，何苦困在这禁地忍30年？这有啥难猜的？这大阵是上古12神兽神魂铸的，禁锢万载，你全盛时期都能被压住，更别说现在一缕残念了。你就是顺着裂缝逃出来，抢了陆晨的身子苟活，本体也被锁在阵眼下。再说了，凡人肉身扛不住域外邪灵力量，你能使出金丹巅峰，已经是极限了。真有碾压的本事，你早打上御剑门大便了，还用得着在这装30年老好？和推演的一致，大阵肉身双重桎梏，他实力折损大半，我们胜算不小。牙尖嘴净的小鬼，今天你必死无疑！不得不说，你比往届值守人都机灵，也难怪能活到现在。没错，本座本体还被镇在大阵核心，只有修完12尊神像，让神兽神魂归位，才能反向催动大阵，解了万年封印，放本座本体出来。只要你乖乖听话，替本座修完所有神像，本座可以饶你不死，传你顶尖邪功，赐你长生修为，让你摆脱底层弟子的身份，以后跟着本座横行3界，不比在御剑门受管束强。好好想想吧。长生邪功，算了吧，我可没这福气。给你当走狗，帮你为祸天下，这种缺德事儿我可干不来。废话少说，装也装够了，该开打了。区区筑基蘆蚁，也敢挑衅本座，真是不知死活！别得意太早，胜负还没定呢，谁收拾谁还不一定。再扛一会儿，掌门与玄真长老都快到了。怎么样，邪气有没有侵染经脉？小伤而已，跟挠痒痒似的。你看，咱们的底牌这不就到了？老壁灯，傻眼了吧？藏了30年的破事儿全给你挖出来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。救了这废又如何？30年前本座能求他，今日就能再杀他一次。你们全都得给本座当解封祭品！孽障，祸乱宗门30年，今日定斩你除根，护我御剑门安稳。左右包击，绝不能放他退回阵型。镇邪结界，起！
结束了，30年的祸患终于除了。掌门，邪灵残念已灭，陆沉气绝，只是风灵大阵受损严重，还需尽快重铸封印。此番除邪，你居首功，回宗之后定当论功行赏，后续修复封印，还要多倚重你的手艺。掌门放心，弟子义不容辞。就是这值守的酬劳，您看是不是也该涨涨？我这可是拿命干活呢。一群蝼蚁，毁本座一缕分魂，也敢妄言胜利！待本座破封之日，定要你们神魂俱灭，血债血偿！